我们对声音非常的熟悉，但是却不了解。声音对我们的影响是无所不在的，但是呢，我们却一直忽略了它，让不好的声音呢，或是噪音长期的伤害我们的耳朵，还有我们的身体。教室、会议室或是办公室呢，是我们非常熟悉并且经常出入的一个室内空间，但是呢，也是我们最容易忽略掉，并且产生噪音还有残响的地方。这样的空间大约60平，在会议进行当中呢，需要使用麦克风来进行沟通，要不然呢，对演讲者或者是听众都是非常吃力的一件事情。但是经过麦克风所产生打发出来的声音，在这个室内空间内到处的反弹，产生了声音的重叠，声音非常的浑浊，就如同现在各位所听到的声音一样。观众呢无法清楚的听到，并且还需要去忍受这样的一个噪音。可是呢，不用麦克风的话呢，又会导致呢后面的听众因为声音量太小，无法听清楚呢演讲者的声音。这个现象呢，造成用与不用的两难的困境。等一下呢，我们将在这个空间里面呢，装设Soundmicro超微孔吸音板站板系列产品，利用这个吸音材料来改善这个室内的声音品质。目前呢，经过我们的计算了解到，使会议室的残响时间呢，大约是3.5秒左右。那经过Soundmicro的改善后呢，残响的时间呢，会剩下多少呢？声音的品质又会改善多少呢？等一下装置完毕后，就让各位亲自来感受一下。现在呢是组装完毕后的现场，相信大家一定有很明显的感受到室内空间声音的差异性。我现在并没有使用麦克风来说话，可是呢，当我使用麦克风的时候呢，我相信声音的差异性的品质呢将会更加的明显。Soundmicro组装在我背后天花板黑色区块这个地方，使用Soundmicro超微孔吸音板之后，声音的品质获得了改善。聆听的品质也将获得了提升，室内的回音或者是残响，从3.5秒减少为1.5秒，声音不会再肆无忌惮的到处的反射。Soundmicro它不仅是优良的吸音材料，它更是精致的表面装饰材，在每平方米将近40万孔的微小孔径中，创造出丝绸般的表面结构，让功能性和美观性做一个完整的结合。声音对我们的影响无所不在，透过Soundmicro的吸音效果，让我们听到声音的真实，找回声音的纯粹，让我们的生活空间品质和音质往前迈进了一个新的领域。